1872年卒于926年，《旧五代史》和《旧唐书》里面记录的是俺巴坚汗，而俄文的一些文献里直接记作耶律俺巴盖。俺巴盖的意思在阿尔泰语里就是数字的一个亿，等于一万个一万。对当时的游牧民族来说，这可是个天文数字，像夜空中浩瀚的繁星一样多，所以他也就有了个汉名叫耶律义。耶律义这个名字是从契丹文里直译汉文的，但后来他又给自己取了个汉姓刘，所以他的名字也就顺理成章的叫做刘义。这也从一个侧面证明了他曾有过要入主中原继承汉家大统的野心。游牧民族取汉姓的风气始于五胡乱华时期，当时的北方匈奴、鲜卑、羯、底羌等五个游牧民族在中原建立了16个国家，这些国主虽然都是所谓的胡人，但是为了维护他们皇权的正统性，国主们都给自己取了汉姓，而且是汉朝大姓。也有一部分姓氏是曾经的中原王朝册封的，因为游牧民族有好大喜功的心理，所以从汉武帝时期开始，中原王朝很喜欢用赐国姓来拉拢他们。不过五胡乱华时期的大多数游牧豪酋都是自封的汉姓，他们经常会给自己取汉朝国姓刘或者名门望族的姓氏李。在三国两晋时期能给自己取汉朝国姓，其政治愿望是赤裸裸的，僭越之心一目了然。同时期也有胡人取汉姓李，虽然政治愿望表现含蓄，但那也只不过是韬光养晦而已，想要继承汉家大统的野心也是昭然若揭。他们自称是李广、李陵的后代，但绝非是为了效忠汉朝、光复汉朝，他们的目的也是取汉而代之。所以西晋末第一个建立的胡人政权成汉，国主就是匈奴人李寿，他就自称是李陵的后代。紧接着是一个自称刘渊的匈奴人建立了汉赵政权，于是胡人军阀们纷纷效仿，中原地区也正式进入了五胡十六国时代。而那以后，无论是拓跋鲜卑的北魏，还是关陇集团扶植下的隋唐，都有胡人血统。有些历史学者试图洗白李世民的家族，想把他变成纯种的汉族，结果越描越黑，因为整个关陇集团就是鲜卑族门阀组成的，而李唐王朝就出自于陇西，是关陇集团的一部分。关陇集团是鲜卑余孽，不可能洗白。不但李唐王朝洗不白，甚至连宋太祖赵匡胤都有沙陀人血统，所以国内的一些聪明学者早就不用血统论种族了，他们发明了一种说法，中华民族是文化上的认同，而不强调血统上的纯净。老实说，这种说法非常聪明，一语遮百丑。汉武帝北击匈奴的结果就是，汉末一千多年间，不断有胡人入主中原，跟中原人抢夺皇权和那把破椅子。而那以前，白登之围之后，匈奴人跟汉朝保持了66年的和平。汉朝还产生了一段货真价实的文景之治，虽然70年间也跟匈奴发生过9次冲突，但史书里记载只是匈奴寇边，翻译过来的意思是汉匈边境冲突。当时的匈奴人好像从来就没有想着要入主中原，从汉武帝北击匈奴后到五胡乱华，彻底的改变了这种外交局面。北方的游牧民族唯恐落后的抢着到中原做皇帝，还成功的建立了几个封建专制政权，甚至像满清那样建立半封建半奴隶制的政权。究其起因，还是因为汉武帝时期的汉匈大战。汉武帝时期对匈奴人的战争，前期是占了一些小便宜，但后期汉朝也是损兵折将，直到公元前90年遭受巨大的惨败后，67岁的刘彻终于放弃了幻想，给汉匈战争暂时画下了句号。
坊间所说的汉武帝消灭了匈奴纯属胡说八道，若真如此就不会有文姬归汉，也不会有五胡乱华了。虽然汉匈大战停止了，然而此时的汉帝国早已经是千疮百孔，汉朝在这种无奈的情况下对胡人采取了极迷之法，极是马龙头，迷是密生，蒙古语叫阿姆加，也就是因为这个极迷之法导致大批胡人内迁。关于胡人内迁，最早建筑于司马迁的史记，也就是这个时期汉语里有了一句话叫呜呼哀哉，这句话来自北方的游牧民族，在今天的蒙古语里意思也是嗝屁。而胡人内迁给五胡乱华打下了夯实的基础，汉朝人的本意是慢慢的同化他们，结果到了汉末，胡汉比例严重失衡，汉末的胡汉比例是6:4，再加上西晋朝廷的不着调，天灾人祸不断，胡人们就开始胡作非为。虽然我也是一个胡人，但这件事上我绝对不胡说八道。当时的长江以北汉族人的生活在水深火热之中，于是一部分有实力的汉人就衣冠南渡了，说白了就是逃到长江以南去了。有本事都36计走为上了，留下来的开始了他们的噩梦。史书记载，当时的汉族十不从二，在这种情况下出现了一个汉民族英雄叫冉闵。冉闵和他的起活军被现代的一些人说成是当时汉民族存活下来的希望。他建立了冉魏政权，颁布了杀胡令，声称胡汉不两立。可就是这么个希望，在建立冉魏政权3年后的352年被鲜卑人慕容俊所灭。冉闵被俘，在峨行山被斩首，所谓的希望就这样破灭了。然后鲜卑人慕容俊也在中原建立了前燕王朝。从汉武帝罢黜百家独尊儒术以来，就形成了一个怪圈。此后的2000年之间，不断有北方游牧民族入主中原，可是中原的文化却没有因此而被消灭，反而儒家文化却有机会不断的发扬光大。不管入侵者有多么强悍，一旦接受了儒家思想，很快就会被儒生们忽悠去。也许对儒生们而言，这是一种胜利，但这种胜利的代价就是人民必须做出巨大的牺牲。儒家号称是吸取百家之长，但他们也逼得其他学科走投无路。独尊儒术使得中原浑浑噩噩2000年，社会没有任何进步，有的只是此消彼长的流氓发家史。那么脍炙人口的《三国演义》《三国志》，其实就是2000年前中国版的《教父》，书中描写了三伙人在抢地盘，中心思想跟文明二字一点关系都没有，只有老大、杀手、军师，还有就是通篇的尔虞我诈。汉武帝以后，中原王朝治世很少，乱世不断，农民最好的出路好像只有揭竿而起，而这些都是拜独尊儒术所赐。鲁迅在《狂人日记》里就给中国历史总结了两个字：吃人。而且吃人要用礼教，要讲究仁义礼智信。真实的儒生只服务于强权，他们善于见风使舵，还管这个叫识时务，所以在外敌入侵的时候，最先投降的多是儒生。儒生们推崇成王败寇，所以只要你足够狠，就有可能君临天下。很长一段时间，人与人之间就是比坏，没有最坏，只有更坏。发展下去的结果就是，只有坏人里的精英才有机会君临天下，而且这个坏人不论出身，不论民族。于是北方的游牧民族和渔猎民族也参与进来了，只要够条件，儒生们就会主动帮助他们梦想成真。元朝的时候有蒲寿庚，清朝的时候有范文成，北方的游牧民族本身民风彪悍，能征善战，有这些人做带路长，于是流氓家儒生天下无敌，堂而皇之的君临天下，不用担心皇权的正统性，因为儒生们会帮助他们合法化。发展到最后，即使是关外的一头野猪也会觊觎中原的王权。
这就是2000年来周而复始的怪圈，而这个怪圈直到西方文明引进才画上的句号。契丹是个神秘民族，这个民族成长的大背景就是汉匈大战之后的北方草原。他们是唯一有能力却没有入主中原的游牧民族，他们与宋朝约为兄弟，而这种关系保持了200多年。表面上看，契丹是各种矛盾的共同体，但他们却能够成功的化解各种矛盾。契丹人推行的一国两制，让农耕与游牧没有了冲突。契丹帝国幅员辽阔，但各民族却能和谐共处。契丹文明的包容性强，让各种文化互相滋养，共同发展。后来的蒙古就是在契丹人的羽翼下发展壮大的。契丹人接受中原文化，却一直抵制儒家思想，这种状态持续了很长一段时间。但是当他们真正接受儒家思想后，曾经彪悍的成契丹人被另一个彪悍民族女真给灭国了。从今天起，我想通过考证现存的一些线索，解读契丹民族历史，还原被女真人刻意抹杀的内容，跟大家一起分享契丹人创造的文明。我个人认为，文明应该是各种文化元素和谐共处，而不应该是互相兼并，更不应该是你死我活。